這是南亞自帶死亡诅咒的叢林，从前外人一旦进入就会离奇得病死亡，只有一个神秘族群能在这儿安全活下来，据说秘密就藏在他们的基因里。一上山就看到鳄鱼了，离我们就只有10多米的地方有3头黑熊。这片叢林有多特殊呢？2天时间看到的熊、鳄鱼比我从前30多年人生中看到的总数还多。这里的孟加拉虎比孟加拉国的还多。网上经常能刷到犀牛上街散步的视频，大多数都拍摄于这一地区尼泊尔、奇特旺。我很好奇，在这种环境中生存下来的人们有多彪悍。和我一起打開世界另一面，去印度與尼泊爾交界的叢林，探索塔魯人的生活。這一條路呢，就是生活在這片原始森林中的村民們，他們穿過森林的一段路。這段路兩邊其實有很多的野生動物，不能按喇叭的，然後限速是40。現在我們行駛在這個林間公路上，看到梅花鹿離我們特別的近。車窗外逐漸泥濘濕潤，當我看到一間間黃泥巴房子時，我們就已經進入了原始的塔魯村。Animal will come to your village? Yeah, sometimes coming. Sometimes lost this paddy and corn. 離森林太近了，野生動物太多了，怎麼辦？塔魯人的做法和我來之前想的不太一樣。放糧食的，像這種糧倉，它這半截都是空的，就有一把鎖。比如他們放糧呢，就把這個地方打開，從這裡放進去，然後要把糧食接出來了，從這下面一打開，不容易發霉，也不容易被野生動物吃掉。這種味道比較刺鼻的植物，塔魯族在以前是用來把它們種在農田和森林的交界處。野生的大象和犀牛，它們是很討厭這種刺鼻的味道的，一旦聞到了這個味道，不會踏入這個莊稼裡面去糟蹋莊稼。野生動物進村了怎麼辦？只要不傷害人，塔魯人就任他們閒逛，甚至遇到了有攻擊性的動物，他們也不獵殺，只是用棍棒、火把來驅趕。這樣的場景不知道在塔魯人的歷史中出現過幾萬次了，形成了這樣的民族舞蹈，所以驅趕野獸也成了民族文化的一部分。但全球每年奪走人類性命最多的一種動物，並非猛獸，而是就愛生長在奇特旺這樣濕熱環境中的蚊子。它傳播的瘧疾堪稱死亡詛咒，曾經讓無數想要進入奇特旺叢林的外族人喪命。離奇的是，塔魯族卻能獨善其身。我從他們的外表中也觀察出了一點蛛絲馬跡。You are beautiful, yeah. Yeah. 塔魯族的人，他們其實跟尼泊爾的大多數民族，他長得不太一樣啊，臉蛋也有點圓圓的感覺，眼睛也比較圓。外表差異預示着塔魯人的基因可能有很大不同。研究發現，塔魯人絕大多數攜帶 Alpha 地中海貧血基因，從健康角度說，這是一種有缺陷的基因，卻能阻礙瘧疾的元兇瘧原蟲在紅細胞內繁殖，從而冥冥之中保護了塔魯人。那麼塔魯族的起源就更加具有神秘色彩了。和塔魯人交談得知，他們都相信自己的祖先是蒙古人中的一支。據說塔魯人的傳統醫術就有採集山林間的草藥來治病，也許真的是千年之前的遷徙路上借鑑學習了中醫的一些理念。在濕熱又危險的叢林中，塔魯人生活得好不好呢？車窗外的空氣、土壤都被水分子緊密包裹住，以至於一開始對這個路的泥濘程度有了錯誤的預估。現在的這邊靠邊緣的這種路基的裡面，整個車有點傾斜角度過大，周圍就圍了一圈這個村民。這次是組隊出行，裝備齊全，這點小麻煩自然不在話下，很快就脫困了。拉着那個鐵鍬準備出來幫我們挖一下，雖然沒用上啊，但是他們還是非常的熱心啊。和塔魯人打交道越多，越能感受到他們的淳樸善良。一個在家門口汗流浹背的塔魯族婦女在向我招手。也沒什麼東西啊，車上給他拿點飲料吧，喝，可以嗎？在塔魯人標誌性的黃泥巴房子裡，才待了幾分鐘，我就覺得不太對勁。我在汗一直流啊，特別的熱，非常的不透氣。哦。屋檐特別的低，頭一下子撞一下，讓人猝不及防。但是呢，剛剛下了一場大雨，就是雨會順着這個屋檐流下來，它整個房子的牆體一點都沒濕。他們一般一家人都會坐在這裡乘涼，因為房子裡面白天非常的悶熱。手工嬰兒床，感覺搖得好快哦，這小孩應該不暈車吧？不暈船。哦，他告訴我力氣要大點，我怕把他小孩搖醒。北部是喜馬拉雅南坡，南部直面印度洋暖濕氣流，又濕又熱。塔魯人的黃泥巴房子看起來很不起眼，卻也暗藏玄機。這個房子有40年的歷史了，感覺不出有那麼老。房子的結構中間是用這個乾掉的蘆葦桿做的這個牆體，然後裡外兩側都用這種黃泥巴，就是混了牛糞的黃泥巴。
真的有隱隱約約的牛糞味啊，裡面也沒什麼潮氣濕氣，但是就是很熱很熱。我覺得酷熱難耐的黃泥巴房子，塔魯人卻告訴我，它才是真正的寶貝。牛糞裡的纖維能讓牆體更堅韌，不容易開裂，散發出的特殊氣味還能驅蟲，建房成本又極低，比起小洋樓，它簡直再合適不過了。村裡逛了一圈，原本我以為如此荒蠻之地，文化肯定是彪悍狂野的，而塔魯人卻恰恰相反，只是在順應遷就。我想這種文化下，解決溫飽可能都成問題吧。正好遇到一群塔魯族小伙子要下河撈魚，我決定跟去看看。 What is your name? 佳佳。 Tata. Yes. What's your name? My name is Manadas. Call you Tali. Okay. Okay. Hello. 带着村裡的小孩一起去捕魚啊！近2個小時的辛苦撈魚，真的幾乎沒有啥收穫。有一些螺絲，還有一些魚，主要是這個螺絲實用價值會高一點，其他的魚真的是太小個了。因為有些河裡有鱷魚，不能下水，再加上他們的捕魚技能、捕魚工具確實都有點局促。塔魯人雖然生活在河流遍布的地方，但吃魚也是一件挺費勁的事兒。塔魯人特別熱情，小哥居然去親戚家借了一條魚，留我一起吃晚飯。正好車上帶着調料，我打算給他們露一手。中國人來塔魯村煮飯吃啊，已經成為了全村的熱點。你看看有多少人來這邊觀望啊？看看我這身後還有人觀望，可能半個村的人都來了。這些小朋友簡直是擴音喇叭呀！这是。今天晚上我們就在這個塔魯族的房子門口做晚飯，這就是他們家的廚房啊，沒有一個單獨的區域。他們家每天就是在這個家門口做飯，因為我看到這個頂棚上全是黑的。其他的人家呢，廚房也是不一定會有一個單獨的房間啊，有的是跟那個臥室都連在一起。處理食物、吃東西這個事兒還是簡單原始的一種狀態。現在我們的魚準備出鍋了啊，火鍋魚。哎，小伙已經被燻得不行了，因為燒的是柴火，這個煙子其實特別大。原本我對這道火鍋魚不太有信心，結果很意外，它很受歡迎，甚至連小朋友們都圍過來吃個不停。教會這個小伙子用筷子吃魚啊，這可能是他第一次用筷子。後來我才知道，為什麼塔魯人有着與現代生活完全撕裂的原始感。在以前，塔魯族屬於尼泊爾的低種姓，直到2000年，這一地區才被廢除奴隸制度。所以塔魯人的生存哲學沒有一點點的硬核強悍，只有隱忍順應。他們靠着進化出的基因天賦在叢林裡立足，但並未向大自然過度索取，只是將個人欲求限定在一個極小的度裡，吃得很簡單，住得很簡單。正因如此，時至今日才有了這樣的奇特王。在這個躁動繁忙的世界裡，塔魯人讓我看到了難得的平和與包容。也許這就是走進世界另一面的意義。